准备的早餐店这里都有人了，鱼肉呗，差不多大概齐吧。你来这你想买啥都有，这个早市水果、蔬菜、肉、蛋、奶全都有。早餐呢、小吃的、糖葫芦了、肠呢，冷不冷还可以，不是说特别冷啊，能接受，不是说特别冷。下周可是挺冷啊，下周开始冷喽。真姐，感谢。欢迎风儿，欢迎风儿，欢迎哥哥姐姐们加入直播间。咱有小礼物来占个榜吧，大哥大姐们。欢迎轩姐。最主要是啥？左上角闪耀，你帮我冲一冲，我昨天的闪耀任务都没过，对不对？昨天的闪耀任务我都没过呀。我也沈阳的，欢迎你来早市溜达溜达。你们可能有的没睡觉的朋友来早市，咱们转一转。主播穿的厚羽绒服，我穿的就是个棉袄。我这个都不是羽绒服，我这是个棉袄，棉袄配了个保暖上衣，就穿2件上衣。我为啥说我说不冷呢？你这韩家大饼大菜包子，这个不错，这个还东西还是比较不错的啊。熬过去了，这儿直播到几点？我直播到9点来钟吧，今天。欢迎大家。热气腾腾大馒头，好不好？想不想吃？感谢我红小，送的最好看，谢谢红小。你们此时此刻进入直播间之后，咱们啥也不干，就点波赞，全集体的小赞帮主播冲一冲，咱们冲到2万赞啊！使劲！感谢哥哥姐姐们，大碴粥，对不对？感谢我可爱小丸子，小烟豆腐脑马上了，5点20左右吧，他家就能吃了，5点20左右。你们也赶上一个这个，咱们感受感受。老长时间好几个早晨没赶上这个了，对不对？感谢我泡沫加入直播间，感谢泡沫来了啊！感谢泡沫加入直播间，谢谢泡沫。欢迎小陈儿，咱左上角小黄心都帮主播冲赞Hello， 主播早上好啊，早上好，这咋的？醒这么早呢？今天醒挺早啊。咱们大哥大姐们，咱们帮主播点赞，有灯牌的送个灯牌啥的啊。看我今天有啥不一样？人气票我才，咱说开直播到现在的2张，这啥呀？奔赴之约，这奔赴之约又是啥呀？陪伴值。活动结束，每个粉丝团内的榜单前3电子证书。这陪伴值是50是啥意思？送闪耀吧，又是。感谢卢老弟送了2张人气票，感谢老弟送的人气票啊！感谢我用户2735小陈儿送的签到了啊，为爱发电。感谢小陈儿又送闪耀了，谢谢小陈儿。欢迎哥哥姐姐们，感谢大家加入直播间。你好像是陪伴的意思吗？我也没整明白，是在线时长吗？反正咱有哥哥姐姐弟弟妹妹，咱有灯牌的送个灯牌啊！咱们说有小礼物的，欢迎皮哥；有小礼物的，咱飘上2个人气票啥的，小心心的，让你们感受感受这人间烟火气。人间烟火气最抚凡人心。喜欢那种东北早市的大哥大姐、老弟老妹们，咱点个关注。关注了灯牌的、人气票的，咱都别忘了上一上就行。你说我一会儿想来的，你说我近期想来沈阳旅游的朋友，你可以先给主播点个关注。来东北旅游的朋友，感谢小陈又送2个闪耀，这不破费了吗？感谢大家关注主播，感谢大家
关注了主播。今